嗯，问了一年了，你老是跟我玩时装，今天就拿你过节。哥，嗯，不好了，我看到阿哥往我们家里走了，是不是又来蹭饭了？啊！你赶紧把鞋套起来，我去把门关。爸爸，我看你们两兄弟慌慌张张的在干嘛？今天过节，搞什么好吃的？我来帮忙。阿哥，今天我们要去整那个亲戚，就不带你了啊！大炮，每次你看见我你都跑，你看我们好久都不在一起喝酒了，不知道青岛还苦不苦，雪花还飘不飘，百威后劲还足不足，大木叔还夺不夺命？阿哥，今晚你出击，我出命，我们两个活成神经病。阿哥，神经过头！你还好意思说？每次你到我家吃饭，你都把我灌醉，我连个菜都没得吃。更可恨的是，你打包了连个机会都没有留给我。嗯？你小龙不是在抓鸡吗？差点被你忽悠了。小龙，我来帮你。我操！这傻不拉几，你抓还没人到了。哎呦我的妈！